喂，老公，飞机落地了吗？项目临时取消了，我回家了。什么？项目临时取消了？你回家了？那你什么时候回家？我已经到家了，现在就在楼下，马上上来。你已经到家楼下了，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我呢？你干嘛？实在不行，我就跟他干。不行，我们不是说好按计划来吗？你现在这样干，不就前功尽弃了吗？这样，走窗户走，快！我也是临时接到的消息。怎么了，老婆？我现在不能回家了。没有，不是，我就是比较意外。你要是早点说的话，我还能提前准备一下。提前准备什么呀？准备给你做晚餐吧。是吗？难道不是偷偷藏好你的小白脸吗？黄淑萍，知道我为什么选你吗？你知道我很缺钱，我有点姿色，很适合做情人。你误会了。误会？你能花5万，真的只是让我做保姆？说吧，你想怎么玩？因为我们都被婚姻背叛过。老婆，我回来了。爸爸回来啦！星儿，哎呦，爸爸可想死星儿了。最近有没有听妈妈话呀？老公，回来了，出差忙了1周，辛苦你了。不辛苦。这次的项目虽然棘手，但报酬也挺丰厚的。我们的小家庭啊，又多了一笔资金。那也辛苦你了。应该的。我叫陈远，我有一个很完美的人生，年轻有为，在市中心开了间很大的公司。这是我可爱的女儿，这个是陪我长跑了10年，从校服到婚纱的老婆。星儿，你先自己去玩，爸爸换个鞋啊。快去，老公换鞋吧。好。哎，老婆，咱家换新拖鞋了。对呀，之前的拖鞋你都穿好几年了，我给你买一双新的，你快试试看舒不舒服。好。哎，老婆，这鞋怎么那么小啊？是44码吗？是44码的。这个牌子的拖鞋就是版型紧凑了点，所以比正常标码小一些。这样啊。老公，饭都给你做好了，再不吃的话就凉了。好。星儿，吃饭了。吃饭啦！好，可以吃好吃的了。小黄鱼来喽！这么多菜啊，老婆。听说你要回家，我特地下厨给你做的，工作辛苦了。谢谢老婆。不辛苦的，为了咱们这个小家能更好，这些努力都是值得的。好了，吃饭吧，吃饭吧。吃饭。我的老婆她真的很好，贤惠、聪明，把家里的所有事务处理得井井有条。但他
老公，饭都给你做好了，再不吃的话就凉了。哎，老婆，这鞋怎么那么小？是444码的。这个牌子的拖鞋就是版型紧凑了点，所以比正常标码小一些。但他却出轨了。你好，请问你们这儿的避孕套哪个更好用啊？都挺好用的，是吗？老婆，你进来看一下。老公，老公，老婆，今天晚上咱们用哪个牌子的避孕套好呀？老公，我觉得都行。都可以。两个都要了，多少钱？120。老婆，我忘了跟你说了，我下周一呢还得出一次差，这次去的远，在吴江。啊，怎么这么远啊？那边有一笔大单，酬金很高的，足不足300万。那你可要好好准备准备，争取拿下这单。放心吧，就算为了这笔酬金啊，我也得努力。毕竟，钱才是男人最重要的东西。没有钱的男人，狗都不如。你看我又给忘了。你上次不是跟我说你弟弟失业了吗？他那个房贷160多万，正好我这儿有一笔160多万的项目尾款，你先拿着给他用。是。他失业在家，压力很大的。好，谢谢老公。谢什么呀？你是我老婆，不是应该的。走，回家。拜拜。老公，你为什么突然带我买这个呀？这不刚好顺路吗？再说了，让你来选，也是为了让你有更好的体验。可是这样……不说了，咱们先回家，回家再慢慢聊。出差这么久，我可想死你了。回家吧。原本我以为他的出轨对象会是一个多么优秀的成功人士，为此我还花了大价钱请私家侦探去调查他。没想到他竟然是我楼下便利店的临时业务员，纹着纹身，染着黄毛，1个月的工资还没有我的零头多。就因为他是我老婆的初恋对象，我老婆就背叛了我们10年的感情，选择了他。所以，陈先生，你找我来，是想让我替你监视你妻子？现在监视还有什么用？事情已经发生了。我找你，是想请你替我一起复仇。你女儿有白血病，现在还躺在医院里，每一天都是一笔很大的花销。你调查我？不是调查，而是筛选。你跟我一样，都是被婚姻背叛的人。你的丈夫婚内出轨，卷走了你所有的钱，还留下了你病重的女儿。
让你们孤儿寡母自生自灭。一个跟我有同样经历的人，一个女儿病重、无依无靠、可怜的母亲，这就是我最佳人选。陈先生，很抱歉，你的遭遇我很同情，但违法乱纪的事，我是不会做的。我站在这儿跟你说这些，就证明我不是一个冲动的人，又怎么会让你去做违法乱纪的事情？黄小姐，我可以向你保证，事情的全部过程都在法律法规范围之内，你我绝对不会犯法。不犯法？跟我来。张佩宇，28岁，初中因为打架辍学离校，之后就一直在社会上做闲散人员，天天干这破事儿，一个月就能赚个几千块钱。这个废物天天就出个差，都能赚个几十万甚至几百万，我靠，凭什么呀？这类人没什么本事，但他那可怜的自尊心却很强，而这正是他们人性的弱点。喂，喂，宝贝，你有空吗？我不是都跟你说了吗？我老公在家的时候，你不要给我打电话吗？哎呀，这不想你了吗？哎呀，好了，乖，等我老公走了，我好好陪你啊。行吧，但我要你穿上次那套啊！另外，你再给我点钱。我昨儿可都听着了，你老公给了你160万。好，你先撑这几天，等我老公走了，我就给你拿钱。好了，先不说了，我马上到家了，你别忘记把咱俩的通话记录都删了啊。啊，行行行，放心吧。听话。傻叉，你就努力赚钱吧，赚的钱都给老子花。喂，宝贝，他们的聊天内容全都被你录下来了。没错，我在我老婆的手机上安装了窃听程序，他们所有的文字聊天、语音通话，我都能看到，并且全部记录了下来。等等，你有了这些聊天记录，不是已经足够证明你妻子出轨了吗？无论是打离婚官司，还是让你妻子身败名裂，都已经足够了。你还找我干什么？没错，我目前掌握的证据，无论是让我老婆身败名裂，还是净身出户，都没问题。但我说过，我要的是复仇。这个人渣就是破坏我婚姻最大的元凶。如果只是让我老婆净身出户，而这个人渣没有受到一点惩罚，是不是太便宜他了？所以，你找我的主要目的是想向着张佩宇复仇。可，就算他绿了你，那也不构成犯罪啊，最多只是道德问题。是，只是道德问题。但如果他是入室抢劫加强奸呢？你说什么？我刚刚给你说的是张佩宇的基本资料，那我现在来告诉你他的过去。老东西，钱呢？我的钱在哪？把钱拿出来！张佩宇，原名张宇，出生在临安市的一个小镇上。他的母亲自幼病重，
而他的父亲只是一个普通的农民工，每天辛苦赚钱，最后都被他全部抢走，并且挥霍一空。而这也间接导致他母亲没钱治病，最后死在了床上。他母亲的死，非但没有让他收敛，反而让他变得更加暴力。长大之后，更是染上了赌博。你没钱，你没钱，老子怎么办啊？老子本儿还没还过来呢！啊！哎，房本啊！他的父亲被他赌空了家产，变卖了房本。你他妈别管老子，滚！你去！最后沦为了乞丐，冻死在了大街上。还真是个人渣。对，他是个人渣，所以1周前，我专程去刺激了他一下，并且侧面告诉了他，我给了我老婆160多万。以他的性格和人生经历，面对这么大一笔钱，他肯定会忍不住的。这就是你的计划？引诱他去找你老婆要钱，让这个张佩宇背上入室抢劫和强奸的罪名。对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不管是入室抢劫还是强奸，都必须得有你老婆配合才行，不然他就咬定自己就是出轨，怎么办？你放心，他一定会配合的。你就这么笃定？没错。我们在一起10年，我太了解他了。我不光了解他，我还了解他好面子的爸妈，包括他那个没用却又贪婪的弟弟。陈远啊，下次来能不能换个好点的车？换车？对啊，隔壁王海家他们过年过节串门走个亲戚，都是开一辆大奔驰。就是，我们家微微的条件可比他们好多了。你看，咱能不能换个更好的？我的老丈人他们一家是个普通的市井小民，好，我尽量。半辈子都生活在世俗观念的束缚之中。不要尽量，对于他们来说，现在就买。面子比什么都重要。好。陈远太有本事。而我老婆也深知这一点。弟弟，妈，哎呀，想死我了，宝贝儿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啊！哎呀，好女婿，你来了。爸，今年公司收益是不是很不错呀？买这么好的车啊？还可以。哎，陈远，你就别谦虚了，今年公司赚了几百万，微微都告诉我们了。妈，是啊，姐夫，我姐都已经告诉我了。哎，所以以后如果让他们知道他们的女儿背着我婚内出轨，他们是绝对不会忍受的。这些年，他父母的生活费都是我给的，他弟弟的工作也是我给安排的，包括他弟弟的车都是我给买的，甚至他弟弟结婚的婚房也是我付的首付。为了讨好我，他们在他们的生活圈子里给我树立金龟婿的人设。他们辛辛苦苦树立起来的门面，如果亲手被他们女儿打碎，比杀了他们还难受。我老婆是个聪明人，她会明白这一点的。我明白了，你是想借他们之手，逼你老婆就范。这计划确实可行，但入室抢劫加强奸可是要判死刑的，你这样会不会太狠了？狠。那如果我告诉你，他还想联合我老婆一起谋杀我呢？什么？宝贝，怎么样啊？我弟弟啊，是不是比你那个只会赚钱的废物老公厉害？
我要真的是你老公就好了，这样我就可以天天跟你这么玩了。你要是我老公，咱俩不得饿死？你一个月才赚多少钱？薇薇，我虽然赚的少，但是我爱你是真的呀。就你现在那个老公，天天就知道出差，什么时候考虑过你的感受？而且他不就是会赚点钱吗？要是我跟他有一样的运气的话，我能比他赚的多100倍。我知道，我也相信你，但我现在真的不能没有他。如果没有了他，不光是我爸妈还有我弟弟都会没钱。你怎么会没有钱呢？你可是他老婆啊！这整栋房子所有财产都有你的一半了。就算是离婚分一半，你也不会缺钱啊。那之后呢？坐吃山空吗？再说了，他最挣钱的是他公司的股份，这也算是他婚前的财产。就算离婚了，也不会分割的。那怎么能分割啊？那如果他死了呢？如果他死了，我带着希儿作为第一顺位人，确实能够继承。但是他……等等，你干什么？你别乱来！哎呀，薇薇，如果我做的事情是为了我们2个人好，这怎么能算乱来呢？而且，我听说唐景是个孤儿吧？如果我们……他们竟然真的想杀你？对，我是个孤儿，从一无所有打拼到现在这个地步，我费了多少心血。可现在突然有这么一个人，他什么也没做，就想霸占我的房子，抢走我的老婆，夺走我所有的财产，还要杀了我。你觉得我狠吗？不狠。可是，我觉得你也没有必要用这种过激的办法。万一有环节出现了纰漏，对你都是不好的影响。毕竟你事业这么成功，没必要犯这种险。是，理智来说，我确实不应该跟这对狗男女纠缠太多。我应该直接让我老婆净身出户，滚蛋就好。毕竟退一步海阔天空嘛。但是，我女儿今年才6岁，就算我争取到了抚养权，她总不能不认她妈妈吧？可我老婆已经疯了，我每个月给她用来当做婴儿抚养费的3万块，她却把其中的2万8都给了那个奸夫。如果我争取到抚养权还好，如果我争取不到，我女儿未来会过什么样的日子呀？如果有一天他们真的对我动手了，我死了，我女儿就没有爸爸了。那她未来会有过的什么样的日子？你也有女儿，你会让你的女儿置身于危险之中吗？我不会。所以啊，从真相摆在我面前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发誓，我不能退，哪怕是拼掉我这条性命，我和他们之间只有一种解决方式。不死。不朽。黄小姐，你可以好好考虑一下，只要你答应帮我复仇，除了那100万，我还可以动用我所有的人脉，帮你在全球范围内找到最好的医疗团队，帮你女儿治病。而你只需要陪我演一场戏，
证明张佩玉是非法潜入我家。可是我没演过戏，不能保证一定成功。你只需要听我安排就好。就算计划失败，那100万以及你女儿后续的治疗费用，我依旧会履行。好，陈先生，我答应你，你准备怎么做？今晚我订了7点去吴江的航班，我老婆会送我去机场。在这之后，张佩宇他一定会来，不光是为了偷情，也是为了那160多万。喂，宝贝，我刚送他进了候机厅，希儿也被我托管到寄宿学校那了，没有人会打扰到我们了。行，那你快回来吧，我都憋不住了。哦，对了，你那张卡一定要给我，我看好一辆跑车，到时候咱出租几天去兜兜风。好，我都听你的。哼，你个大傻叉，赶紧出去赚钱吧！你的老婆我会替你好好照顾的。计划的第一步要确保张佩宇不能从正门进入，要让外人一眼就能看出他张佩宇是非法入室。你真当我没办法？老板，张佩宇进屋里了。他怎么进去的？我按照您说的换了门锁，所以他是翻窗户进的。好，我马上打车回来，你盯好监控，有任何动静快速发我。好。你干嘛？吓我一跳！怎么样，刺激吧？今天我们就这一套。你爸。干嘛了？喜欢玩花样？好，我会让你们这对狗男女后悔的。喂，爸，晚上好啊！我有个惊喜要告诉你们。计划的第2步，由我联系李薇薇的父母，邀请他们来我家，并且告诉他们，我可以帮他那失业的儿子垫付房贷。哎，女婿来电话了。喂，陈远啊。爸，我听薇薇说李华最近失业了，那他的房贷还欠银行160多万呢吧？正好最近我手头上有一笔尾款，差不多160多万，我准备先拿给李华用，防止他断供，影响征信，也能减少银行利息。什么？160万？你要先给李华用？对呀，钱我已经给薇薇了，我让她直接给李华。你们不知道吗？这没有啊，薇薇也没跟我说这事儿啊。哦，她没说啊。那她应该是想给二老一个惊喜。那这样吧，你们也别问她了，今天晚上就一起来我家吧，叫上李华他们一家子，咱们正好一大家子一起吃个晚饭，你们看怎么样？好啊好啊，我现在就去叫李华他们。好，那就这样。哎，好。人在兴奋至极的时刻，真是太好了，就转瞬坠入地狱。这种强烈的落差足以击垮任何人，而这也是我对付李薇薇的最大筹码。李华，这不是正在为失业而发愁，交不起房贷吗？哎呀，现在他们2口子就靠小华他媳妇儿的4000块钱工资，那根本就不够啊！是啊，这下可好了，不害怕断供了。小华首付当初就是程远给交的，想不到这孩子还能把钱借给小华，我们真有一个好女婿呀！是啊，真是个好女婿。赶快，你收拾收拾，去女婿家一起吃顿饭。我现在就去叫李华他们。好，我这就收拾。
行动开始。老婆，准备好踏入我精心为你准备的陷阱里吗？保安，我们家有小偷翻墙入室。什么翻墙入室？对，我这才出门买菜，这是监控拍下来的画面，你看。多少号楼101号，我们家夫人现在还在里面。101号楼有小偷翻墙入室，做来人支援下。这卡终于是我的了。是你的，但是啊，你只能花一点，这剩下的还要给我弟弟垫房贷呢，你可不能乱花啊。房贷这个东西，什么时候给你弟弟都可以。你把这个卡给我，我带你去赚笔大的，顶多7天，直接翻本。7天翻倍？你怎么赚呀？哎呀，你相信我就得了。等我赚了钱，我肯定不会亏待你的。等一下，接个电话。我老公的电话。他不在飞机上吗？怎么这个时候给你打电话？应该是飞机落地了吧？你先别吵。喂，老公，飞机落地了吗？项目临时取消了，我回家了。什么？项目临时取消了？你回家了？那你什么时候回家？我已经到家了，现在就在楼下，马上上来。你已经到家楼下了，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我呢？你干嘛？实在不行，我就跟他干。不行，我们不是说好按计划来吗？你现在这样干，不就前功尽弃了吗？这样，走窗户走，快！我也是临时接到的消息。怎么了，老婆？我现在不能回家吗？啊，没有，不是，我就是比较意外。你要是早点说的话，我还能提前准备一下。提前准备什么呀？提前准备给你做晚餐吧。是吗？难道不是偷偷藏好你的小白脸吗？陈远，我需要一个解释，你刚才那句“藏好我的小白脸”是什么意思？让开！我不让，你先把话给我说清楚。你刚才那句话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什么叫藏好我的小白脸？你是不是怀疑我偷人？我让你让开。我不让！这些年，我为了你，为了咱们这个家，每天起早贪黑，任劳任怨的。你既然怀疑我，你还有没有良心？你有没有良心？我最后再说一遍，让开！我也最后再说一遍，我不让！
你不要以为我不知道你怎么想的，你不就是这些年发达了，你想找借口跟我离婚？你们男人一个个的有钱了就变坏，你想离婚是吧？好，离就离，财产1人1半。我就不信我李薇薇，我离了你，我找不到更好的了。你笑什么？你觉得我陈远没有十足把握会来抓你的奸吗？等等，就是那个人，偷偷翻身我家，快别让他跑了！李薇薇，你把我陈远想的太重。真的就是那个人，偷偷翻墙进我家，快别让他跑了！别跑，快抓小偷！这都是你叫的人。陈远，我真没想到你居然这么处心积虑的来对付你的妻子。闭嘴！你这种人也配自称我的妻子啊？跟奸夫联合，想要谋害我，私吞我的家产，你知不知道？你这种女人在古时候是要进猪笼的。我没有出轨，也没有什么奸夫，更没有联合要害你。窗户外面那个人影，我根本不知道是谁。到现在了，你还不承认？你真当我陈远是傻子是吗？我没做过的事情，我为什么要承认呀？陈远，我知道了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心思。你就是发达了，你想抛弃我这个糟糠之妻。我的命真的好苦啊！我陪你走过了多少难熬的日子，赌上了我全部的青春，结果你发达了，你要抛弃我。装，继续装。程远，你不要再栽赃我了。我告诉你，我李薇薇没有出轨，没有出轨。有本事你就拿出我出轨的证据。没有是吧？拿不出来吧？好，大家快看，盛世集团的总裁就是这么对他陪他同甘共苦多年的老婆的。发达了就想踹掉我，还栽赃我出轨，污蔑我这么一个女人。你想干什么呀？我干什么？我当然是录下你的嘴脸，我让大家看看一个成功的企业家背地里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。我跟他程远长跑了10年，整整10年呀，赌上了我全部的青春，终于把他娇惯成了花。结果呢，他就是这么对我的。姐妹们，这就是男人，这就是他们男人有钱了之后的嘴脸，抛弃糟糠之妻。李薇薇，你真是让我见识到了什么叫人不要脸，天下无敌。被我捉奸在床，你还能反过来倒打一耙？谁被你捉奸在床了？你捉到什么了？这个房间里从头到尾就只有我一个人，窗户外面都是假的，都是你安排的人。还不承认是吧？来，睁大你的狗眼看看，这画面里的人是谁？
你的手机，还有这个屋子，我都装了监控。你的一言一行我都看在眼里。告诉我，这是不是证据？说话！我告诉你，张佩宇他是逃不掉的。我说的，你们的奸情也别想瞒着。我一定会让你们这对狗男女遗臭万年。到时候你爸、你妈、你弟弟，以及你所有的亲朋好友都会知道，你李薇薇背地里是怎么样的一个毒妇。陈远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你别说出去，你别说出去好不好？李薇薇，你刚刚的嚣张气焰呢？怎么没了？我错了，我给你磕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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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别说出去，你要是说出去，我就没法活了。不但我没法活，我爸妈还有我弟弟一家都没法活了。不说出去，也不是不可以。真的可以不说出去吗？把它签了。婚内净身出户协议书，你让我净身出户？这只是份协议，你可以不签，到时我们法院见就是了。不过，以你婚内出轨，还有联合张佩宇谋杀我这件事情来说，这官司你必败，到时候就不是净身出户那么简单了，你还要背负刑事责任，以及所有骂名，遗臭万年。不过我劝你啊，最好快点做决定，要不然等会儿你爸妈以及你弟弟他们一家来了，你想签可就没机会了。什么？你还叫我爸妈，还有我弟弟了？不然呢？爸，你们到哪儿了？陈远，我们还要10分钟我们还有10分钟的路程，马上就到。好，那你们快点过来，我有事情要告诉你们。放心吧，姐夫，我们已经是最快速度了。好，听到了吧？你的时间可不多了。陈远，你真的好狠！作为父亲，你居然这么算计我！我狠，比起你们，我可仁慈太多了。我只数3手，这字儿，如果你不签，就别想签了。3、2、1。小华，一会儿到你姐夫家，你好好跟你姐夫喝几杯。好，你看看这些年他对你多好，又是给你找工作，又是给你买车，就连婚房的首付都是他掏的。现在又知道你们有困难，主动拿出100多万，先给你们垫房贷。放心吧，爸，我今晚肯定好好陪着姐夫，他这一次对我可是救命之恩呢。是啊，爸，本来我跟李华还因为房贷的事情愁得都睡不着觉，谁知道姐夫居然愿意出钱帮我们垫房贷，真的是太感动了。不光是姐夫好，这里面肯定还有姐姐的功劳。是，还是多亏了我姐找了一个这么好的姐夫，让我们全家都能跟着享福。
陈远，我听你的，签了这份协议后，你别把这事说出去。把手印也摁了。把头抬起来。你干什么？当然是干你！我不是已经签了协议吗？是，你是签了协议，但是我没有说过签了协议就放过你吧？签协议，只是想看看你的诚意。从现在开始，才是你真正赎罪的时候。你还想让我干什么？从现在开始，你不认识张佩玉，今天所发生的一切事情，都是他入室抢劫，又逼着强奸了你。张佩玉入室抢劫，又强奸了我，你这是让我栽赃他。你爱怎么想怎么想。如果你不想背负婚内出轨的骂名，就按我说的做。你们不是情比金坚吗？他不会连这点伤害都不愿背负吧？可是这是要判刑的。那又怎么样？一个男人，难道要看着自己的女人受伤害？我考虑一下。考虑？李薇薇，你给我听着，你没有资格考虑。要么按我说的做，要么就等你爸妈来了，我们一起好好讨论讨论你婚内出轨的事情该怎么办。我们一起好好讨论讨论你婚内出轨的事情该怎么办。别，我答应你，你别告诉我爸妈。妈的，竟然让他跑了！没事，跑就跑吧，没人受伤就好。哎，你们快看，这刀是他刚才扔的吧？哎，我刚才听到一个掉地上的声音，显然是把刀。快报警吧，这货是持刀入室盗窃了。你们先报警吧，顺便在这看好现场。我先回家看看我家夫人。好，你快去看看，可千万别出什么事。喂，我要报案。现在给老子重复一遍。我脸上的伤是张佩玉强奸我时打的。我给你的卡呢？是不是也被他拿走了？是，不过我会想办法让他还回来的。不用他还，我还要留着那个卡，要他的命呢。老板，没事，你继续说。那个人我们没抓到，让他翻墙跑了。没事，跑了更好。不过他慌张之下掉了一样东西。什么东西啊？刀，一把水果刀。太好了，本来还担心他不能死透，这下好了。陈远，你当真要赶尽杀绝吗？怎么，舍不得？没有。我看你就是舍不得。没有。等我接完电话再处理。喂，女婿，我们都到你们家楼下了，怎么没有看到你们人呀？怎么连灯都没有开啊？爸，家里出事了，我们马上下来。正好，人都来了，你不是舍不得吗？那你就当着你爸妈，还有你弟弟他们全家的面，告诉他们，你是怎么婚内出轨，又是怎么布局谋杀亲夫的。爸，我不要。晚了，你答应我不说出去的。小黄，
带我老婆下楼。走，下楼吧。不要，不要！不是聚餐吗？怎么什么也没准备？是呀，人也不在。等一会儿你姐夫下来就知道怎么回事了。对对。哎，陈远，姐夫，爸妈，你们可真是养了个好女儿。陈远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是呀，发生什么事儿了？让你们女儿自己说。微微，你这怎么了？微微，怎么回事？这脸上的伤啊，这伤到底怎么回事？妈，我被入室抢劫了，还被人强奸了。什么？计划的第二部分，就是等李薇薇签完净身出户协议之后，让她自己说谎，栽赃张佩玉入室抢劫，并且强奸了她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是最安全的。到时候，即便她想翻供，也不会有任何机会，因为这一切都是她自己的诬告，她不可能推翻自己的话。姐，这哪个畜生干的？我一定弄死他呀！我，从现在开始，你不认识张佩玉。今天所发生的一切事情，都是他入室抢劫，又逼着强奸了你。张佩玉入室抢劫又强奸了我，你这是让我栽赃他。你爱怎么想怎么想。如果你不想背负婚内出轨的骂名，就按我说的做。你们不是情比金坚吗？他不会连这点伤害都不愿背负吧？今天我一定会让你们这对狗男女遗臭万年，让你爸、你妈、你弟弟，还有你所有的亲朋好友都知道，你李薇薇背地里到底是个什么样的毒妇。我不知道，就是一个蒙着面的黑衣人，他拿着刀冲向我，要挟我交出银行卡。我按他说的做了，可我却被他给玷污了。什么？妈，对不起你们，对不起，对不起你们。生源给李花的100多万的存款也被那个人抢走了。什么？这钱也被抢走了？是啊，160多万呢。生源给你准备好，让你交房贷。我错了，都是我不好。傻孩子，这怎么能怪你呢？这根本就不是你的错呀！是呀，妹妹，这不是你的错呀。好女婿，你不会因为这个就怪我们薇薇吧？这根本不是薇薇的错，有错是那个畜生的错。那薇薇也是受害者呀！啊，是呀，我们薇薇都被强奸了，你怎么还能怪她？李薇薇，你确定是被强奸的？当然，当时我就是被强奸的。他拿着刀威胁我脱衣服，你给弟弟的银行卡也是他用刀威胁抢走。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李薇薇，你可想好了，你要为自己说过的话负责。陈然，我女儿都这样，你不安慰她就算了，你还在怀疑她。是啊，姐夫，出了这种事怎么能怪我姐呢？要怪只能怪那个抢了权的畜生呀！
爸妈，我是不该告薇薇，但是我听到了很多传言，他们说薇薇在外面跟别的男人有一腿啊，就包括我给李华的钱，也是她主动给别人。姐，这是真的假的？我没有，我是被逼的，又是被入室抢劫，被强奸的。陈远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李薇薇，我希望你说的是真的，要不然我一定会让你后悔的。够了！我女儿说是入室抢劫，就一定是入室抢劫。是啊，陈远，我们的女儿，我们还是了解的，她不会干出那种红杏出墙的事儿。是啊，姐夫，我们家好歹是书香门第，我姐她不可能干这种事情的呀。陈远，我女儿被人入室抢劫，还被强奸了，你作为丈夫，应该支持她、理解她，你怎么能够指责她？是啊，陈远，你这孩子怎么能这么对她呢？爸，别怪是我没有护好我自己。你不用替她解释，陈远，今天这事儿，你必须给薇薇一个道歉，要不然这事儿今天就没完，她才是受害者。是啊，我们薇薇才是受害者。爸，对不起啊，是我有点着急了。小黄，以后没有确切的消息不要造谣。今天的事情是薇薇被入室抢劫和强奸的。什么？是你说我们家薇薇婚内出轨？你怎么能说这话呢？如果我女儿真的婚内出轨，我一头撞死到这儿！老公，可是这够了，没有可是，就这么定了，以后别再说了。等李薇薇当着她父母的面撒完谎之后，我会反过来说她出轨，到时候需要委屈你一下。啊？你不是要逼他说自己是被张佩宇强奸的吗？怎么目的达到了，你又反过来说他出轨？因为等张佩宇被判死刑，执行完之后，就轮到他李薇薇了呀。到时候就是因为李薇薇害怕婚内出轨的事情暴露，从而诬告张佩宇，导致张佩宇死的。这还真是好计策。是我不该听信别人的话，错怪了你。刚刚都是我不好，我向你道歉。没事。那你快告诉我，那个抢劫犯他是怎么走的？从哪儿走的？他可能是听到有动静，就翻着窗户跑了，可能是从窗户走的。快！现在必须报警！那个卡里有160多万，是我要给李华垫房贷的，一定不能丢了。对，快报警！赶紧报警！赶紧报警！现在最重要的是抓到那犯案的畜生，追回那160万啊！是，妈的，这个畜生，一定要让他不得好死！是，一定让他不得好死！就这家，就这家。现在什么情况？你们这些保安干什么的？我姐在家里被人入室抢劫了100多万，还被人打到底下脖子上，还被人强奸了，知不知道？什么？通知！临安区龙腾别墅101号入室盗窃案现在升级为 S 级重大刑事案件，犯罪嫌疑人持刀入室抢劫超100万，并入室强奸。现在请求增派警力，抓紧时间处理一下。
队长，这是嫌疑人资料。没事没事，一定会抓。警官，怎么样？根据小区的监控判定，我们已经锁定了嫌疑人。我想和你们确认一下，在此之前，你们是否存在认识关系？不认识，我们之间不认识。是吗？那你……我认识，我见过他。一周前，对，1周前我跟我老婆在楼下便利店买东西的时候，他就在那上班。而且当时我当着他的面，跟我老婆说我结了100多万的尾款，而且我还当着面把那张卡给了我老婆。你看，一定是那次，对，一定是那次，他就盯上了我们家。你说是吧，薇薇？你上次不是跟我说你弟弟失业了吗？你先拿着给他用。原来从那个时候你就在布局。对，我想起来了，是他，就是他。快封锁此小区便利店，抓捕嫌疑人。从监控看，你们拿出银行卡的时候，嫌疑人情绪很激动。你们走了以后，他还跟随你们走了一段路程，这一点能看出他有一定的作案动机。这哪里是有一定的作案动机啊？这分明从这里就被盯上了嘛！哎呀，姐夫，你怎么能在外人面前这么干呢？这，哎呀，分明就是漏财嘛！是啊，小远，这有财不能外露啊！爸，我当时也没想那么多，也不知道事情变成这样。好了，事情已经发生了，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抓到嫌疑人，追回涉案资金。嫌疑人身份已经确定，全程实施抓捕。差点被那个废物给抓着了，下次去薇薇家可就麻烦了。哎，算了，不管了，反正这一趟也不亏。哎，160万呢，这可不是什么小数目。就当你下老子的补偿了。先取个30万，潇洒潇洒，你干什么？你们谁呀？老实点！你干嘛？我的卡把卡还给我！我告你们这是抢劫啊！我报警抓你们！张佩宇，你涉嫌入室抢劫加强奸，你被捕了啊！不是我，不是。薇薇，今天的事情就全靠你了，一定不要心生怜悯，放过那个畜生，把他对你犯过的罪行全部说出来。是啊，姐，一定不要心软，有什么说什么，夸大点说也行，一定让这个畜生付出代价，最好啊还能判个死刑，还有那160万一定要追回来啊！对，没错。除此之外啊，还要问他要赔偿，问他要精神损失费。昨天晚上我跟你妈都查过了，这种事儿可以找犯罪人追加赔偿。姐，多要点，一定要多要点，先判那个畜生死刑，然后把他的钱全都拿回来啊！小华说的对，把那个畜生判死刑，等那个畜生死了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些钱追回来，到时候把这些钱都给小华。小华这些年辛苦了，又是房贷又是生活的，而且这些天为了你的事情跑东跑西忙忙碌碌的，我们做姐姐姐夫的应该多帮帮他。姐夫，这哪里的话，为姐姐姐夫办事一点也不辛苦。哎，大婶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哎呀，这不是听说薇薇她出事了吗？我们来现场看看怎么处置那个犯人。对，我们就是看看怎么处置这个犯罪人的。哎，你家女儿这事儿呀，我们村儿都知道了，但是我们大家伙呀都很担心，现在呢都等着消息呢。老李呀，你们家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怎么不说呢？
幸好你女婿啊跟我们说了一下，不然我们这群街坊都不知道这个事儿。爸妈，微微被强奸这件事情，我担心有人说闲言碎语，所以我就把街坊邻居都叫过来了。等大家看完审判过程之后，咱们村里的人就都知道，咱们微微是被人强奸的。以后就不会再有不长眼的乱传谣言，破坏咱们微微的名声，是吧，微微？是。哎呀，放心，我们都知道了。微微，你别害怕，没事的，人已经抓住了，谁敢欺负我们，我们就让他付出代价。对，别怕，没事的，我们呀都是你的坚强后盾。就是。我们这些婶子大娘呀，都是你的坚强后盾。就是，放心吧，爸，咱们是受害者，不怕传出去。是啊，爸，反正我姐是受害者，刚好请这些婶婶们一起来看着，那也好。行，咱们赶快进去。走。微微，你快告诉他们，我没有入室强奸，我也没有入室强奸你，咱俩的关系都是你自愿，哪有那张银行卡都是你自愿给我的，你快点！闭嘴！畜生！有我女儿，你还想再当我女儿？我没有。肃静，被告人不得干扰受害人的发言。受害人，请你诉说那晚发生事情的经过。那天晚上，我回到了家，就被一个无人面的黑衣人。安静点儿。银行卡呢？银行卡在哪？什么银行？就以前老公给你的银行卡，有160万那个银行卡。别给我装不知道。赶紧拿给我，不然我弄死你！后面我答应了他，说去卧室给他拿银行卡。我给，就在楼上卧室。带我去拿，别给我耍什么花样！快去！进去。卡。OK。给了银行卡以后，他又撩我的裙子，让我不要动，不要反抗。干什么？让我干什么？你放心，我很快的。3年之后，我就被他你他妈敢坑老子！微微，你他妈坑我！李微微，你撒谎！明明是你勾引的我！你个这个贱人！就你妈！我操你妈！受害人，你还有什么要补充的？没有。有，审判长，我强烈建议判他死刑。没错，判他死刑，立即执行。死刑！死刑！死刑！综上所述，张佩宇犯入室抢劫罪，罪名成立；犯入室强奸罪，罪名成立。现本庭对此案作出如下判决：犯人张佩宇犯入室抢劫罪，持刀公然抢劫财物160万，数额巨大，判处无期徒刑；犯入室强奸罪，判处有期徒刑7年，数罪并罚。判处犯人张佩宇死刑，立即执行。我都没放过你！
你妹妹，我走妹我都会放过你！干得好，妹妹！恭喜你们这个商人精准了。老板，张佩宇已经执行死刑了，因为无父无母，所以现在骨灰都没人认领。那你去领了吧，没人认领骨灰，确实挺可怜的。你把他领了之后呢，扔进粪坑里，也算落叶归根了。这会不会不太好？开玩笑的，先让他放在那儿吧，等到时候对付李薇薇的时候还有用。好。陈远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为什么给我寄这种东西，还让我签字？我什么意思啊？离婚协议书当然是用来离婚的呀，我还能什么意思啊？离婚？你不是说我帮你栽赃张佩宇，你就不会把这件事情告诉任何人吗？李薇薇，首先那件事情我并没有说出去，我只是想离婚。其次，请你注意自己的言辞，我从来没有要求你帮我栽赃过张佩宇，是你自己要去栽赃的。而且那天晚上，当着你父母的面，我也问过你，是你自己说的，是张佩宇入室抢劫并且强奸了你，对不对？你无耻！我无耻？到底谁他妈无耻？是你自己婚内出轨，不敢面对，为了逃避后果，你编造谎言，不惜送你那个小情人去死。我问你，究竟我们谁更无耻啊？不是这样的，明明是你逼我的。你少在那装可怜了，也少在那诬陷我。赶紧把这个离婚协议签了。我陈远现在是一点时间都不想浪费在你个烂货身上。我不签，我都听你的了，你为什么还要跟我离婚？不签是吧？行，那我让我的律师去你家找你签。我们走。你不能走，你不能走，我都按照你说的走了，你不能这么对我。李薇薇，请注意你的言辞，我从来没有让你帮我做过任何事情。张佩宇被执行死刑，都是因为你栽赃，跟我没有任何瓜葛。如果你要再纠缠我，那我可要把真相大白天下了，为你的小情人洗清冤屈。你疯了！如果你这么做的话，也会吃不了兜着走的。我为什么会吃不了兜着走啊？栽赃张佩宇的人是你，在法院说谎的人也是你，是你自己害怕婚内出轨的事情暴露，所以你才这么干的。我也是受害者。我们走。陈远，你不是人。李小姐，这是陈先生托我给您的离婚协议，您看看，如果没什么异议的话，可以签字。什么？他要跟我女儿离婚？不行，我不同意。姐，这怎么回事啊？陈远与李薇薇达成一致约定，双方就此离婚。李薇薇自愿净身出户，这什么跟什么呀？我们家薇薇什么时候跟他达成约定了？这还自愿净身出户？狗屁东西！他肯定是觉得我们家薇薇被强奸了，所以他现在就不想跟我们薇薇过了。不行，我得去找他。什么东西？我们家薇薇跟了他10年，就因为这件事儿，他就想抛弃我们薇薇。不用找了，我来了。陈先生，你为什么跟我薇薇离婚？因为他出轨了。
说的什么鬼话？我们薇薇什么时候出轨了？陈远，我们薇薇平日里对你不薄，更是陪着你从一无所有的穷小子打拼到今天，你怎么能这样对她？翻脸不认人也就算了，还污蔑她出轨。我污蔑她？我不管，你就是污蔑。陈远，你不仅污蔑我姐，还骗我。那160万，你一直说给我，到现在都没有给我，害得我都没心情找工作，连房贷都逾期了。你房贷逾期也怪我，你不知道找个工作还房贷吗？不怪你怪谁？你当初明明说好的，先给我垫房贷，我才没着急去找工作的呀。我说给你垫房贷，你就不工作了？怎么？你是想拿着我的钱就他妈退休啊？那我是给你垫房贷呢，还是给你付房贷啊？我不管，总之你是我姐夫，你就应该给我出钱。我是你姐夫，就应该拿钱给你。丽华，你还要不要脸？你是不是忘了，你的车子是我给你买的，就包括你房子的首付也是我给你付的。爸在那儿呢，我不是你爸。哎呀，姐，你说句话呀！他都要跟你离婚了，你怎么一声不吭？陈远，非要这么狠吗？我狠？你一个出轨的荡妇，也别说我狠。我今天就把话撂在这儿，你最好现在就给我把离婚协议签了。要不然，我会让你们全家都跟着后悔。陈远，你够了！薇薇是你的老婆，我是你的岳父，你看看你什么态度啊！岳父，我看你们家还没有弄清楚现在的形势，是不是非要我撕破脸，把真相扔在你们面前，你们才死心啊？行啊，真相来拿出来，我看你到底能拿出什么东西？你倒是拿出来呀！爸，我家还不行。薇薇不能签，薇薇，这可是净身出户的协议，你要是签了，什么东西都没了。事先声明一下，净身出户协议早就签好了，出发条件是，只要陈先生要离婚，李薇薇女士随时都要净身出户。什么？你不就是个律师，你还想吓唬我？我女儿根本就不可能签这种协议。就是，我姐不可能签这种协议。怎么不可能？她如果不签，我怎么帮她隐瞒婚内出轨的事情？薇薇，你跟妈妈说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真的签了这个协议？你倒是说话呀！这都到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想对我们隐瞒吗？什么？你真签了？姐，你糊涂啊！你怎么能签这种东西呢？你签了，离婚了就什么都得不到了呀！你到底在想什么？这种东西也能签吗？那我来告诉你们，他到底为什么要签？因为他是一个不守妇道、婚内出轨的贱货，被我发现了，求我不要说出去，所以他才会签。薇薇，你真的干了那种事儿？爸，你别问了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薇薇，你怎么能干出这种事儿啊？你真是家门不幸啊！我怎么生了你这种不要脸的东西？你怎么能干出这种事儿？姐，你怎么样？现在可以签字了吗？趁我还没有把事情说出去之前。不签！陈远，就算我女儿出轨了，就算我女儿做了对不起你的事儿，
他也不能净身出户，最多你少分他一点财产。对，没错，最多少分一点家产。少分一点家产？你们在想屁吃啊！我1分钱都不会再给你。陈远，就算微微对不起你了，可是他陪了你10年呀，你就这么的不讲情分吗？情分？笑话！他婚内出轨的时候，想过我们之间的情分吗？他跟他那个贱人情妇一起谋划杀害我的时候，想过我们的情分吗？现在跟我说情分，做梦！什么？他谋划杀你？我现在改变主意了，我不仅要让他净身出户，我还要把之前给你们李家的所有支持，包括给李华的车，还要给他付的首付，我都要全部拿回来。林律师，陈先生，我之前给李华买车，还要给他付的首付，所有的收据还有付款记录，包括之前李华给我写了不少的欠条，有这些东西在，咱们能打赢官司吗？陈先生，有这些东西在的话，您放100个心，我一定会1分不少全部给您拿回来。好，现在你律师函告他们。姐，你快劝劝姐夫啊！他疯了，他竟然要回之前给我的东西。小花，爸，我求求你，我这些东西不能还回去啊！要是还回去，小飞他一定要给我闹离婚的呀！陈远，你非要把事情做这么绝吗？你非要跟我李家撕破脸皮吗？我这还叫绝呀？我没有把这件事情说出去，让街坊邻居知道他是怎么样个贱货，我已经仁至义尽了，知不知道？我更别说你女儿还把他那个贱人情夫栽赃成了抢劫强奸犯，判了死刑，到现在还尸骨未寒呢。什么？微微，你怎么能干这种蠢事啊你！月明，怎么了？月明，你们想一想，如果我把这件事情说出去，他就算不是一命赔一命，也至少要做个几十年的。真的，我离婚，你别再说了。早这么做，我也不会说这么多。林律师，剩下的就交给你了。你要记住，要把我曾经给出去的所有东西，全部帮我拿回来。陈先生，您交代给我的任务已经全部完成了，收回的账目有欠款70万、房产1套、宝马牌、小轿车1辆。干得不错，送你了。送我啊？我对二手车没兴趣，出去试试。好。到最后，你还是心软了。心软？我哪里心软了？没有继续对付你的前妻啊，只是把账要了回来，就放过了他。我还以为你会像对付张佩宇一样，跟你前妻不死不休呢。你误会了，我没有说要放过他，我只是不想让我女儿觉得置她妈妈于死地人是我。不是你，那还能有谁？是你。我？没错。计划的下半部分，需要你去揭开李薇薇诬告张佩宇的真相，证据和资料我都给你准备好了。你好，我要报案。